欢迎来到人工智慧与自动化技术的教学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内容跟频道主题可能不大相关，但是基于爱惜水资源，要让更多人知道。这次透过 YouTube 再次跟大家分享，这个网页是我两年多前写的，不过两年后网站没有缴费就被停掉了，所以还请大家多多支持，按赞订阅分享。一位网友的概念很好，把 RO 逆渗透的废水挤入原水管，完全不需用桶子来回收废水。我参考了网友这个概念，在管路内做个废水暂存区，让废水先暂存于此，这样洗碗盘抹布时就可排出废水。首先先回顾几种常见的废水回收方法。一、直接以水桶承接废水，方法简单但就是很麻烦。二、以水管连接至洗衣机或水塔，透天厝可能不方便，而且裸露一条管子实在不美观。三、装设双水龙头，以分置供水方式，或再搭配废水压力桶储存废水，再从废水龙头使用于洗涤物品。我觉得这方法占空间，也要改变使用水龙头的习惯。四、采用最新技术，以新颖类薄膜电容去离子方法，即由吸附反洗，使 RO 废水可循环再利用。虽然说是低成本，但也是一笔花费。五、将废水挤入原水管，但要搭配废水暂存区，这也就是我要介绍的方法，也是最简便也最实用的方法。当然，如果你有找到更好的方式，欢迎在底下留言，分享给大家知道。这个方法的整个架构，就如同图上所标示的，黑色箭头为原本的自来水流向，红色为废水流向，蓝色则为纯水流向。这个原理很简单，就只是要建立一个废水暂存区。我利用了原本旧的滤壳，在中间制作废水暂存区。不过前提是来源管路压力不能太大，以一般透天厝12公尺水压为 1.2 千克每 cm， 相对 RO 马达的输出压力8到9千克 cm 来看，影响的只有废水的流速。另外要注意的是，废水暂存区旧滤壳的进出口要反过来用，这样滤壳里才不会有空气，而影响 RO 膜的寿命。还有滤壳之间要用力布连接，不要用两分管，这样洗碗盘水流量才不会太小。另外滤壳内我加装了黑色导引管，以使水流可以尽量替换滤壳内的水。最后废水排出管路要加逆止阀，用以防止来源水压回流。另外也可以考虑加个 PC 水冷的液轮来当废水流量计。完成 RO 逆渗透废水自动回收系统后，以我实际的使用情况，每次装满热水瓶2公升，产生的废水约6公升，差不多是刚好两个滤壳的容量大小。而当有需要大量 RO 纯水时，也可以打开水龙头，一边洗涤一边制水。至于有些人会对 RO 纯水有疑虑，会不会导致矿物质摄取不足，这个这里就不探讨了，请参考 RO 逆渗透净水器常见迷思大解析。好了，这次介绍就到这边，最后也请大家把这部影片分享出去，让人人都能珍惜水资源。